然后这是我的午餐，因为我没有时间吃饭。今天面试超快的，然后因为好在它快，因为我20分钟之内有一节课。But this episode is the Americanization of Jeannie. She's a genie, like a genie in a bottle. And she lives with her master.现在是晚上5点半，然后我下午在那个剪辑的地方剪了2个小时昨天拍的东西，然后去健身房去了2个小时，对，然后我现在我五点不是五点，我6:50有一场电影，然后所以在那之前我就先去找个地方干点正事。Thank you.
上的咖啡店四点钟的课，然后我今天下课之后还有三个课考和一个 audition， 所以我是有点压力很大。这是一个课考，然后这是一个课考。大家感受一下今天这个妖风。然后我现在已经去满两个苦考了，然后现在还剩一个苦考和一个 audition， 所以我现在先回宿舍，因为那个 audition 挺晚的，然后刚好在我宿舍楼下，所以就挺方便的。然后我现在先回宿舍冷静一下。天哪，我看起来好肿。现在是8:20左右，然后我先去上8:30的课。嗨，现在是4:00多吧，下午，然后早上上课上到差不多2:00，然后回宿舍待了一下，然后就去健身房去了2小时。对，然后我现在去买个咖啡，然后买个水果，然后今天有2个大事，一个是昨天去 audition， 然后今早上收到了一个 callback， 然后今晚上8:15去 callback， 然后还有一个是之前面试了一个Live Music 的一个节目，然后今天早上收到邮件就进了这个组。这还不是最神奇的，最神奇的是他们这一期的嘉宾是 Hablo Brown 的，应该是朋友，因为我刚好上个星期才搜过这个乐队，因为我看见 Hablo Brown 有赞他们的某一条Instagram， 然后我就去搜了他们，听了他们的歌，没想到今天一点开邮件发现他们是嘉宾。这个我和 Hablo 神奇的缘分。我知道我喝太多咖啡了，但是今晚上口白真的很重要，所以为了让自己清醒一点。嗨，现在是晚上11:00，然后我今天真的好开心，就是开心到我觉得必须要专门录一段今天的总结。对，首先是我今早上睁开眼睛第一件事就是收到了昨天 audition 的 callback。然后第二件事是今天在那个 owner seminar 我居然说话了，我基本上1个多学期了没怎么说过话。然后第三是进了那个 live music 的那个节目的组，然后而且是我的最想去的职位。然后第四个就是这期的嘉宾是 Hablo Brown 的朋友们。然后第几来着，第五吧，对，第五就是那个今天 callback， 我觉得我表现比上个学期好太多了，虽然到结尾的时候我居然把自己说哭了，但是今天总体表现好像还可以。然后总之We will see. Hi， 现在是星期六中午12:00多，然后我又是刚从健身房出来。今天本来是要出去挺远一个地方拍一个片子的，但是就昨天晚上临时改期了，所以我今天就现在去食堂吃个饭，然后就去一个地方学习了。
今天真的坐太久了，感觉整个人都粘在了凳子上。然后现在去一个中超买点东西，然后就回宿舍吃饭。现在是今天中午11点多，然后我今天没去健身房的原因是下午1点钟有一个 callback， 对，又有一个 callback， 然后挺久的，4个小时，要到下午5点，所以我就来不及去健身房，所以我现在就在食堂吃个饭，然后就去那个 callback。Wish me luck. Hi， 我已经从那个 callback 出来了，现在已经5点多了。对，这个 callback 整整4个小时。对，然后我现在去，终于决定对自己好一点，去喝一个奶茶，然后写作业。